您好，欢迎收看7月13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陈燕如。观光局花东纵管处与瑞穗乡公所携手共同打造的瑞穗温泉公园，13号上午办理启用仪式，而中央到地方所会的首长以及乡亲民众也都到场来庆贺，一睹重新整顿完成、崭新设施景观的温泉公园。而处长郭振林表示，细部设施作业完备后，后续将由瑞穗乡公所评估公告开放时程。黄金之塔，瑞穗之泉，由乡公所凿井，观光局花东纵管处整顿改造的瑞穗温泉公园，13号以崭新面貌跟大家见面。中央到地方所会首长以及乡亲民众也踊跃到场，热烈庆贺。请用典礼。温泉是一整年的，所以我们通常会除了自由行团客，我们都有一些促销或优惠的超值活动，这样整年度的来推广这样子。106年，瑞穗乡公所在瑞祥村这块乡有地设置泡脚池，客难式的环境与服务效益大打折扣。109年，观光局花东纵管处接手规划整顿、改善优化，逐一克服执照、基地以及水源等问题，改善工程结束落成启用，但部分设施作业细节正待完备中，目前暂时还未对外开放。那我们最主要是这个骑乘哦，把它完，就是已经是工程的骑乘，对，工程就已经完成了，就是跟大家讲先宣布一下，对，有这个活动，有这个景点，那我们在公告的时候还是会让大家知道说完整的开，可以提供民众使用的时间。那未来这个还是要跟，因为公所要接管，他还要找招募人员维护管理，还有一些器具操作的顺畅。因为我们目前还是免费的嘛。处长郭振林强调，后续开放时程将由乡公所评估后公告，第一阶段免费开放。通用化设计的温泉公园纵管处未来有意交由地方公所来维管，乡长吴万德目前也着手与在地社区部落接洽，因为我们在跟社区来接洽，瑞祥因为这边属于瑞祥，跟瑞祥来接洽，接洽好看怎么样，我们再画布这样。而斥资1800多万元整治优化瑞穗温泉公园相关油气服务设施的观光局花东纵管处，也着手推动规划安通温泉公园的建置计划。未来除了配合地方县政府花莲太平洋温泉季以及瑞穗玉里安通温泉节，纵管处现在也推出全年度纵谷好汤酷乐游方案，详情请上纵谷好汤酷乐游网站查询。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